宇宙的光照在了大地上，把每个黑暗的地方全部都照亮了。叫爸爸。老公。哎呦我的妈！愿一双情蝶双飞，满园春色人醉。悄悄问圣僧，女儿美不美？女儿美不美？说什么忘全不归，怕什么戒律清规。有人。哦。哎呦我的妈！开往早晨的午夜，寻找拥抱的季节，让我们变爱人。有人。哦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！孩子来。哎呀呀呀呀！哎呀！你！哎呦我的妈！多少岁月已流走，多少时光一去不回头，刻在我心中你的温存到永久，和你相依永相随。有人。哇，my K， 哇，my K， K 不溜彪，空龙。
你别笑。有人说。哦。啊？哎呦我的妈！嗯。有人。哦。哎呦我的妈！不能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嗯。哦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干嘛？这么晚了还看手机？这是干嘛？给我！干嘛？你别笑这。么晚了吃啥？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？哎呦我的妈！我们喝点茶好不好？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也不好吃吧？就知道看手机，真听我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哦。哎呦我的妈！哦。哎呦我的妈！哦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嗯。干嘛？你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，还在
手机，拿来，快点睡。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啊！你怎么一个男人给我打电话呢？你一个男人给我打电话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在一瞬间，有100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，或者继续等。奶奶，你的一个抱抱给我，这个抱抱呀，就玩手机不管我。哎呦，小宝现在这么懂事啊！这个小宝人就知道帮忙干家务了。别看小宝现在才1岁多，就已经学会主动帮爸爸妈妈参与做家务的过程了。很多家长朋友们可能都会遇到这些问题：宝宝每次玩玩具都不主动收，导致家里连迈脚的地方都没有。那么，如何培养宝宝自主整理的意识呢？秘诀就是科学系统的巧虎早教套装。在宝宝的发育过程中，对一切事物都充满好奇心，早教启蒙是很重要的一环。巧虎提供0至8岁宝宝的早教产品，我让小宝处于1到2岁，我们使用的就是符合这个阶段孩子的认知水平的一个阅历版，从兴趣出发，培养宝宝的自驱力。宝宝在不同的成长阶段能体验不同的早教主题，每月1次寄送到家，让宝宝在玩耍的过程中学习知识，这个比我在家里喋喋不休的效果更好。我手上这套是20元的套装，主题是为了让宝宝养成自己的东西自己收拾的好习惯，鼓励宝宝有意识的去参与家务劳动。里面包含绘本、玩具和巧虎官方 APP 视频，生动又有趣。这还没完呢，再搭配巧虎家独特的3步学习法，轻松掌握学习能力。宝宝早教不用去外面上，在家15分钟就能 get， 简直不要太轻松。这你确定能学？不信，那我给你示范一下。引发兴趣，首先带宝宝玩好习惯玩具书，一起做家务，书面知识让孩子启蒙，翻一翻互动机关，让宝宝和巧虎一起感受做家务的快乐。里面的用的场景、拖地、擦桌子、洗碗等等，100%真实还原日常生活，让宝宝通过玩耍的方式激发对做家务的兴趣，尝试探索。这个旋动拖把小精灵大小合适，是专属宝宝的迷你小拖把，不仅可以解锁宝宝对拖地的兴趣，而且在科学和音效的指引下，可以提高宝宝的注意力和动手能力，让宝宝从书本上学习过渡到愿意自己主动尝试去做家务，掌握反馈。我们家小宝平时就很喜欢看动画片，巧虎官方 APP 里面配套的同主题教学动画，让我们家小宝移不开眼。在看视频的过程中，巩固自觉收拾家务的意识。小宝还经常主动的模仿视频里的动作，不断练习。这些是不是已经很丰富了？还不止呢。套装里面还有认知图画书，这是什么动物？可以让宝宝观察自然界的动物，了解不同动物的特征和区别。而晚安故事书《春天来了》，鲜艳生动的画面让宝宝在爱上小动物的同时，也提升了宝宝的想象力。我家小宝现在反正是彻底爱上了巧虎。自从我家用上这套巧虎早教后，小宝呢也发生了很多的改变，真的让我省了不少心。现在一次性订购2年，平均每个月算下来才100多，尤其是新手妈妈千万不要错过哦。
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等到有一天你慢慢长大，也许我的枝干早已干枯。无论你的繁华蔓延何处，不要忘记脚下那片泥土。我知道你的辛苦，明白你的付出，却忘了如何跟你相处。我们都不善表露，可心里全都清楚，这就是血脉相传的定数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我。哎呦我的妈！爸爸回来啦！一个多情又无情的人啊，只想手心里握不住的伤。雾氣傲笑萬重浪，熱血熱星紅日光。这一生有多少个缘？相遇以后又彼此擦肩，总是有些画面让自己伤感，可我还是坚定爱的信念。人的一生有多少时间，能与深爱的人相依相伴？不想错过今生，来世太遥远，珍惜这段上天赐的情缘。金灯的小姐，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傲笑萬重浪，熱血熱星紅日光。
哎呦我的妈！在一瞬间，有100万个可能，该向前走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复杂的是，奶奶，你带一个抱抱给我，这个抱抱呀，就玩手机不管我。复杂的是，有人。哦！哎呦我的妈！我太难了。有人。哦！爱进了你的心，像阳光的温暖。哎呦我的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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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黑色的男，我的黑色的男，来了每次唱。你别笑。什么叫幸福？什么是真爱？什么才是永远和未来？思念你的心，依旧去海来。爱着你的心，像阳光的温暖。这夜无眠，眼前都是哎呦我的妈！百花鲜艳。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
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打他！打他！啊！你赢了我赢！哎呦我的妈！哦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你看看现在都几点了，还在这里玩手机？拿来，快点睡！哎呦我的妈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打他！打他！啊！你怎么一个让人给我打电话呢？你一个让人给我打电话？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哎呦我的妈！是